1921年创立的香港潮州商会是本港规模最大的潮籍工商团体，根基深厚，在过去一个世纪以来一直致力汇聚各界潮籍的精英，努力建设香港，服务社会，并担当潮港的桥梁。香港潮州商会根深叶茂，人才辈出，相信定能承先启后，继续与特区政府并肩同行，推动香港融入国家发展大局，为香港发展增添动力，为家乡国家贡献力量。“十四五”计划的实施为我们展示了宏伟的宏图。在庆祝商会百年发诞之际，面对百年来未有的大变局，我们以感恩、传承、团结、奉献之力量，迈进新世界，保护记忆，不忘初心，砥砺前进，再创辉煌。